九安，这辈子你只能嫁给我，我要你嫁给我，跟我走。不可能，你快回去吧。的确是疯了，才会这样发疯一样的喜欢着你。你真是不要命了！你是成军的主帅，现在战况如此激烈，你竟然敢跑到敌后来！如果你要……静婉，我要让你知道，你不能嫁给别人。我豁出命来见你，我只要你跟我走。我不能，不。只要你愿意。这世上就没有不能的事情。我不能，我真的不能。我要嫁人了。九安，这辈子你只能嫁给我，我要你嫁给我。不可能。你知道，这是不可能的。九安，九安，跟我走。可能，你快回去吧，要不然别人知道你的身份，你会很危险的。你担心我？不，你才担心我。自问我这一生从未对人用过如此心思，你要什么我恨不得都捧到你面前来。我待你如何，我以为你是清楚的。那个枪差点要了你的命，也差点要了我的命。那时我就下定决心，只要你还活着，你就得是我的。我们可以重新开始，我想和你重新开始，和从前一样好，比以前更好。可是这枚戒指是我特意定做的，对我来说它就是我今生的唯一。我不爱你，我更不能和你走。你不爱我？你仍旧只对我说这么一句。我
听说你要结婚，我都发了疯一样的到处找你。我豁出我这条命不管，我豁出前线水深火热的战士不管，豁出半壁江山不管，你就只对我说出这么一句话。是的，我不爱你。天黑下来，我就要走了。这么几个小时，你能不能陪陪我？我要回家了。你有大半辈子时间陪着家人，这么一点点时间都不肯陪我。只待一会儿，好看吗？像绣了花的盘扣一样。我不戴这花，我不喜欢。你是怕白色花不吉利？四少，我都不忌讳，你倒比我还封建。